好，各位同学大家好。接下来方程老师来介绍的是第六题。好，第六题是要解 x。好，那第一小题是绝对值 x 减3的绝对值等于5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知道说这个绝对值等于它的话，表示里面，好，这整个绝对值等于5的话，表示里面可能是正负。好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说，好，这个 x。减掉3就可能等于正负。那如果它等于正5的时候 ，x 应该是8，八减三才会等于正。那如果它是负5的话，那就是 x 是负2，负2减3才会负5。好，所以我们的答案呢就是8或者负2。好，那我们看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说 2x 加1的绝对值等于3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可以知道说。这里面，哦，绝对值等出来等于3的是这里面呢、啊，应该可以是正负3。好，那如果是正3的话，那2把加1过来就减1，3减1就是2，2x 就等于2。那或者那是负3的话，那把加1过来再减1，减3再减1就减4。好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知道说 x 应该等于1或者负2。通通除以2，每一个都除以2，所以我们就得到 x 的答案是1或负2。好，这样你会了吗？